大家好，我是新妈。这几天我家小女儿咳嗽，今天就分享一个川贝炖雪梨。川贝5克，1块钱1克。我叫药店的老板娘顺便帮我磨成粉。准备一个雪梨，用盐搓洗干净。雪梨是润肺生津止渴。虽然我家小孩咳嗽，但我还是会去捡药，这种食疗只能做辅助。切好的雪梨放入炖盅里，加入几个莲子，清热降火。川贝是清热化痰的，我5块钱只放了一半。川贝磨成粉之后，这样子炖出来的糖水不会有任何味道，喝起来就跟我们普通糖水是一样的，只是说它的功效会多一点。按炖汤的键炖1个小时就可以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记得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感谢您的观看，下期再见。